好，谢谢凯旭的连线报道。那么针对这一起火警意外呢，新竹市长高虹安稍早也有最新的说法，一起来听。目前的话呢，在整栋大楼尚待救援的部分还有165人。那因为这个大楼呢，它本身结构相对来讲有几栋比较不是零度区，所以呢，我们在后栋的部分，刚刚也透过管委会的协助，持续的来了解是否有住户受困于其中，和还没有对外来发出这个求救讯息的部分，我们也主动的来派消防员的同仁呢，到现场直接来看现场的一个情况。那目前的话，住户也陆续的在疏散出来。那我们刚刚也询问了一下一些住户，他们目前因为从昨天晚上到现在都是属于一个比较惊慌、比较匆忙的情况，所以呢，也有发现说他们对于晚上住宿的一个需求，目前是市府这边会由社会处，我也请社会处来盘点我们辖内的这个旅馆跟安置的住所，主动的来协助我们这边的住户，因为目前的话，整栋大楼是还没有复电的情况，所以可能到今天我们都还会持续来处理排烟的一个情形。所以现在目前的话，我们刚刚已经跟管委会同步，就是请社会处这边来盘点我们辖内旅馆之后，直接来协助我们的住户来进行安置。那刚刚的有一些住户呢，出来的时候身上也沾满了一些焦油等等，那比较看不出来是否有外伤或者是有呼吸道的一些受伤的情况，所以我们这边也现场跟我们辖内的九大医院来合作，让医院这边可以直接协助我们的这些疏散出来的住户，可以第一时间呢来到这个医院来进行预防性的一个确认，来确认说是否在呼吸道或者是一些相关的一些伤势的部分是否有需要来处理。那目前的话，现场都还是正在主力的在疏散住户当中，那如果有一些最新的消息，会再跟所有的媒体朋友来进行报告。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